Hello， 大家好，我是怡媛。等了2天的匹配结果终于出炉了，土阵营、风阵营还有木阵营会合作，然后火阵营、光阵营还有水阵营合作。中间是已经列出了双方的战力和击杀，那可以看到红色方也就是960那一方的击杀是比较多的，双方的战力是差不多接近的。我是没有想到这个外交结果居然搞这么久，但是比较好的地方就是我们进入地图之前就已经分配好到底谁要跟谁合作了。虽然击杀方面有一点点差距，但是这样子分配其实也算是比较合理的。因为我听到传闻说，不管是1093或者是960、2489，他们都想要拿到1188跟118，不管是火阵营也好，还是土阵营也好，都不能拿中间这2个比较强的阵营。如果这样子合作的话，是可以不用打 KVK 了，可以直接宣布胜利了。那因为我本身不在外交圈的关系所以我只能收集一些资料，看一下为什么他们会这样子分配。在讨论区先看到的就是来自1846的公告，那我们来看一下他这里写了什么。首先就是公布外交结果，大家合作的方式，火光水阵营合作，土风木阵营合作。他说应该很多人看到这张地图的时候都感到很惊讶，都没有预料到960跟2489会在一起，还有一大堆不相关的小王国都已经融入进来这个地图了，被迫要与这些比较大的王国对战，这个地图将会陷入疯狂。后面括弧写的东西应该是在嘲讽莉莉丝的匹配方式。那他这里是有说到93那边提出了2个要求，第一个要求就是不要在第5区域，也就是关卡4的时候发生战斗，他们想要跟光阵营合作。因为2489跟1818的关系，所以93不想要跟风阵营合作。那么这边插播一下，为什么93说2489跟1818那边有关系，就是因为1818那边也是有 Arvix 的账号，1818也是越南王国，他们跟2489那边是有一定的关系的。之前还有听说他们会有互相帮助，可能会帮对方代打之类的。所以这里93的想法都已经很明确了，他就是不想要跟风阵营合作，也就等于说火阵营跟风阵营一定是绑定在一起了。这个公告是由86那边发出来的嘛，他这里所说的我们应该是指86，他们的想法是3打3，但是93他们想要4打2，这样子也不合理啊。OK， 我知道960那边的战力跟击杀是稍微比93还要高一点，但是为什么要93那边拿4个阵营，960那边只有拿2个阵营而已呢？如果是2打4，就变成1818在关卡期的时候要1个人打3个阵营，怎么可能打得过？ OK， 如果我是1818的玩家，我宁愿不要打了，凭什么要1个阵营要去对付3个阵营？OK， 那么假设说这张地图是大家都平均分配地图，就是说不需要在关卡切的时候会发生这样子的战斗。或许地图设计到像英雄战歌那样子，我觉得还是可以接受的。但是这个地图没有办法，只要这3个阵营合作把风阵营给推出去，也就变成说960那边可能只有剩下1个门口而已。甚至更糟糕的情况就是93那边打败了2489跟960。那还要玩吗？基本上在关卡期就已经结束战斗了，我觉得这个是不合理的。93其实也不能因为说960、2489的战力击杀是比他们更高的，所以他们才这样子分配盟友。他们要考虑到的一点就是下面是完全断开连接的，可以说下面4个阵营是蛮无辜的。为什么要因为960、1093、2489而导致成下面的阵营要受苦？下面的阵营不管怎样说都好，都不可以3打1的，这样子太欺负人了。接着我们回来846这里的公告，他在邮件里面也是有说出他自己的顾虑，这样子就变成他们1个王国要打13个王国，其实是14个王国啦。显然这样子的合作方式是不公平的，他们有可能只是获得1个门口跟30%的领土而已。还有当皇庭开放的时候，他们还要回去守着自己的屁股，因为要塞不能放在皇庭里面，只能放在外面而已。当对方他们攻击过来了，把846他们的旗帜全部都拆掉，要塞全部烧掉的话，那还要玩吗？相信在座的各位有打过那种 KVK， 就是前面在打着架，然后后面还有敌人要去防守的 KVK， 是真的很难了。不过也还好，在经过了2天之后，93终于是放弃了2打4的提议。因为他这个提议呢，只有93一个人同意而已，其他5个阵营全部都是否决的。其实我不懂大家都否决，为什么他还要坚持？外交的意义不是大家必须要同意吗？那既然大家都不同意的话，为什么还要坚持呢？不过还好他自己也是放弃了啦。假设93一意孤行一直坚持要2打4的话，那之后应该很多 drama 才对的。
那其实在86还没有把这个公告被发出来之前呢，有一些玩家就在讨论区那边透露了，他说大多数的阵营都是选择想要左边打右边，但是93他们想要火阵营、光阵营、风阵营合作，也就是说93想要拿中间2个比较强的阵营啦，或者是另外一个方案就是他们想要4打2，只有2的那一方就是包括土阵营跟风阵营，就是刚刚所说的那个。后面4打2是已经证实了，但是前面3打3呢没有看到93那边的说法。但是我觉得是开玩笑而已啊，并不是真的想要拿这2个阵营，就算他真的想要拿的话，也不可能可以拿得成功的。还有在第一天的时候就已经有人放出了截图，这个是来自248的河粉，他想要左边打右边，他觉得这样子比较公平。结果这个发帖文的玩家就被 Arvix 指责了，他的内容是说到有一些韩国玩家加入了他们外交的群聊，并且把他们里面的东西泄露出去。这也是为什么在上一次960跟93的 KVK 中，我没有一开始就泄露他们外交里面谈的东西，因为外交里面讲的东西确实是保密的，不能公开出去的，除非获得对方的同意跟允许。那中间他骂了一大串东西啊，这个我觉得不是很重要啦。最后一句他是有说到很多人把他们的击杀数看得比较夸张一点，事实上他们已经流失了很多玩家，他也相信1188可以打败1818和1846，到底实力是不是比他们更强，这个我就不清楚啦，这个只能在战场上才可以看出结果了。不管怎样，他们的合作方式是已经出炉了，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地图将会有什么变化。那因为合作关系呢，也就变成说在关卡室也就是粉色的区域的时候，只有木阵营跟水阵营会发生战斗，上面2个粉色区域是不会发生战斗的。然后关卡5开放进入绿色区域，这个区域是安全区，然后他们会发生战斗的地方就是在关卡6打温泉的时候而已。所以某个程度上来说也算是93、960、2489的第一战吧，就是打温泉但是我觉得很大可能是93会胜利耶，他们人比较多。不过我相信他们的温泉应该也是打得还蛮刺激的。在这之后开放的就是关卡器了，这个才是真正的第一战。那上面的区域就是你们看到的93、960、2489，他们会互相打架，所以这个区域跟其他的4个阵营没有什么关系。但是下面4个阵营就热闹了，有可能旁边2个会夹攻1个，或者是另外一边也是会这样子，所以会发生2种情况，就是地图会变成一半左手边是属于93的盟友，右手边属于960的盟友。那假设有其中一方他们顶不住的话，有很大可能整个区域会被占领，就是要看是谁的盟友而已，或者是这个地图将会变成1/3，甚至最糟糕的情况就是只是把要塞建成功在关卡8外面而已他们是完全没有任何领土的，这个也有可能。不过我相信在下面4个阵营应该会建起不少的万里长城啊，之后他们应该会打蛮久的。不过我相信上面的93、960、2489应该也是差不多的。但是下面的盟友其实做到很关键的任务，就是看他们能够守住多少的门口。毕竟你们也可以看到进入皇庭的门口位置其实是对等的，假设只要其中一方他们没有办法守住更多门口的话，或者是拿到跟对方是差不多的门口数量，就会变成在皇庭的时候有领土劣势的情况。所以也就是说，虽然在开始的时候会比较无聊一点啊，但是在后面可能会比较有看点，至少关卡期开始应该会比较热闹。那你们觉得在关卡期就会分出胜负呢，还是打到皇庭结束为止呢？那以上就是本期内容啦，基本上这个地图也没有什么太多的 drama， 我们只能看接下来他们的战斗而已。至于各位看了之后有什么看法，可以在评论区给我知道。我们下个影片再见。